You're so funny 我，亏你想得出来。我。 Yes, you're so bad. Oh my God, you're so funny. 木子，我们。 木子，如果你的离开和辞职是因为我和洛天的关系的话，我今天当着 Mr. 的面，我再重新说明一次，我和洛天的交往是再正常普通不过，我们是坐在一起聊天而已。难道你还想让我等到你们躺在一起聊天啊？两个都给我闭嘴！我现在听了半天，我是听明白了，原来这是你们两个人之间的恩恩怨怨，跟 Beauty 是完全无关的。我想告诉你们，男男女女之间的事情，我一概不感兴趣。一个男人，两个女人，最混蛋、最不靠谱的，就是那个像缩头乌龟一样的男人。木子啊，一本杂志，他今天能办到这种程度，他倾注了你所有的青春。你要走，你要去别处工作，你这不是跟我赌气，你是什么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我可以继续放你的长假，让你去疗伤。我不同意你去那个杂志当什么执行主编。对不起 ，Miss Dunn， 我已经做了决定了。Joanne， 我把 Beauty 让给你做了，希望你好好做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把 Beauty 做得更好，不会让你失望。Beauty 不是天生好卖的，是因为有我。就像洛天今天能够得到你的注意力，也是因为有我。Beauty 是我一手做起来的，那么我也知道我怎么会把 Queen 从零开始做到销量第一。别在我面前提 Queen， 我告诉你，这才是一个自大轻狂的名字。他能跟我们的 Beauty 比 ？Beauty 永远是那么迷人，她永远是那么的优雅。不过 Beauty 取悦他人，所以其实容易随波逐流。但是 Queen 不一样 ，Queen 取悦自己，充满个性。我其实蛮有信心的。哎，夏冰，你来了。Miss Dunn， 主编，你休假回来啦？啊，你们有事，那你们先谈。先走了。夏冰，进来吧，我们等着你呢。Shappy，请坐。夏冰，
我就开门见山吧。我知道你很想回到 Beauty 来工作，我也对你非常欣赏，我也更需要像你这样的员工。我跟 Miss Dunn 提起过你的，我对他做过深入的了解。在他帮木子做助理的时候，他非常有想法。没错，乔安在我面前多次提起你，其实我对你的印象就很不错。欢迎你回来，做乔主编的助理。乔主编，那李主编呢？就在刚才，他辞职了。我怎样挽留，也无济于事。对李主编的离开，我们都非常遗憾。不过他自己好像也另有打算，应该很快吧。他要去做一个什么小杂志的执行主编。我不知道有这样的人事变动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恐怕我没有办法回到 Beauty 了。我是李主编一手带出来的，要不是他，我到现在还是个浑浑噩噩的小前台。我想，我要先跟他聊一聊。乔安看中你，但是我更需要你。回来吧，我会给你开出比以前更好的条件。对，你再考虑看看。在我没和木子聊过之前，我想我不能答应你们，对不起。你看看，我怎么就没有一个像夏冰这样一个福祸相依的伙伴呢？我从来不相信这个世界上谁跟谁还能福祸相依，只不过是我们现在对他的诱惑还不够大罢了。小冰，主编，生日快乐！这个蛋糕太漂亮了，谢谢你记得我的生日。我没有事先告诉你我想回去工作，是怕你会笑话我。之前你那样挽留我，我却坚持要走，现在却灰溜溜的回来了，对不起。你用不着跟我道歉，真的，你愿意再回到 Beauty， 说明那个地方还是很能留得住人心的。我已经拒绝他们的邀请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你去了 Queen 啊。你要是觉得我还能做些什么的话，带我一起去吧。实话告诉你 ，Queen 那里什么样的状态，什么样的发展，我还真说不好。现在把你带过去，你的日子会相当难过的。有您主编在，我怕什么？小斌啊，你听着，交情是交情，工作是工作。你告诉我，你为了我，你回绝了Joanne，回到 Beauty， 其实我心里是蛮感动的。其实你回到 Beauty 是最好的选择，毕竟那里有你熟悉的工作环境，熟悉的同事，而且大老板 Miss Dunn 对你留印象那么深刻。我也相信 Joanne 会极力挽留你的。你怎么知道？今天 Miss Dunn 突然站了起来，极力的挽留我，真是让我受宠若惊。我夏冰何德何能，他们要这么对我？其实，在他们眼里，我也只是个前台，最多是个主编助理。Miss Dunn 是在帮Joanne拉拢人心哦。你想，我就这样离开了 Beauty， 这是多么大的一个人事变动啊！啊，现在你要回去，他们当然是希望能够挽留住你的。我只是没想到 Miss Dunn 会这样亲自出手。没有主编您，就没有今天被邀请回去的我。主编，你了解我的性格的。只要我想好了，10个 Beauty 都
都留不下我。我忙里忙外忙了10几年，没想到今年我的生日，就你来陪我过。我最付出心血的一件事和一个人 ，Beauty 和洛天，看来2个都要同时离开我啦。你说过的，你不会放弃和洛天的婚姻的。心里越是没底，越会把话说得满。我做了很多种的假设，我甚至都已经想好了，要是万一被我捉奸在床，我会怎么样对待，说些什么样的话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他就能和一个女人这么没完没了的秉烛夜谈，这让我怎么办？老天爷就好像故意和你开一个玩笑，不管你准备的怎么样充分，他都可能随时让你连本带利的输个大精光。可你至少还知道自己的对手是谁。我连跟谁打仗都不知道。我们今天为了这个吵，明天为了那个吵。我现在知道，我们不是输给了某个人或某个事情，而是输给了时间。我好想回到过去，回到过去我们恋爱的时候。可现在，除非有奇迹出现，否则真的很难再挽回了。我们看似走的是不同的路啊，结果都一样，是不是？你转了一大圈，结果带着个小不点儿，完全又回到了原点。哎，愿天下所有女人都不会再为爱烦恼。愿天下所有女人都可以成为自己生命中的 queen。这 queen， queen， 这 queen。我这2天就赶紧找一个新阿姨啊！我知道称心的肯定不好找，但是你说别人家能找到，咱们家为什么就找不到呢？对吧？就是有一点啊，这2天这不是他得过渡一下，你别着急。我想来想去，那就李阿姨过来帮个忙，好吧？我跟她说了。李阿姨这个人啊，说话还可以，做事总是差点。你说怎么办？反正就这么几天的事儿，除她也没有别人了，对不对？我跟仙仙也打过招呼。哎，宝宝，你今天没跟夏冰道个歉啊？他还是坚持要走啊？妈，你觉得我们2个人这些事儿，是一个道歉就能解决的问题了？不是，有句话我也不知道该不该问，是李阿姨问我的。哎，只要李阿姨问的，一定都是八卦，无外乎就是我是不是在外面有别人了，她在外面是不是有别人了，对不对？李阿姨说，她不是以前谈过一个……哎，我知道我没有，我也相信她没有，因为我了解她。没有就好。你想啊，妈，不是说所有的离婚啊、分手啊，都是因为第三者，对不对？行了，别想那么多了，赶紧睡吧，我要睡了。
宝帅来了！哎呦，宝帅真不好意思，你说你在家值班，他非得要让我打电话把你叫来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来，去洗衣服去。看你满意了吧？人家那么忙，你非得要让人家来。来，宝山，你赶紧坐啊，我去帮他洗衣服。好，你小心啊！啊。哎。来，坐。叔叔，怎么了？怎么突然就住院了？今天才来的，他们说我的肝呢出现问题，不过详细的报告还没出来。那明天我帮你问问这边的主治医师，看是什么情况。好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可是有心理准备的。真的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你千万不要瞒我。不会的啦，你不会有什么问题。其实呢，就除了我的事情，我今天叫你过来，还有别的事情。什么？夏萍今天说了，她跟元宝啊，确实要离婚了。哦，是吗？你就不要装了嘛！你叔叔我已经是病入膏肓，就你想想，如果我上了手术台，能不能活出来还不晓得呢。我只想你告诉我，如果他们真的离婚了，你肯不肯接受夏萍跟满满？啊，还有你的实力。实力？那当然了，我确保你呢给夏萍跟满满一个好的生活保障。否则我走也走得不放心呢。叔叔，现在情况都还不知道，你别现在就走不走？你先回答我的问题嘛。好，我跟夏冰的事情我会找机会跟他说的，这事你别操心了。什么找机会？你什么时候去见他呢？可能得找个机会吧。这什么时候啊？就是找一个比较合适的机会。现在你身体也不好，我想夏冰你没心情跟我谈这事，你要不先休息一下？我先休息一下。这事你就别着急，我会找机会好好跟他谈。你就答应我啊！好，没问题。给我吃一个好不好？谢谢啊。妈，你回来了？哎，累吧？还行，爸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妈，阿婆回来了啊！你怎么起那么早啊，带她？我联系了一家早托班，一会儿先把满满送过去，我再去上班。这么小就送她上早托班，她会哭的。没事儿，她会习惯的。那这样，那个我给你爸做点吃的，一会儿我陪你一块儿送。不用了，你去你会哭的。天底下大概只有我这个妈会支持你拖这个孩子离婚。其实我有时候我自己也在想，我是不是抽风了？你爸也一直担心，怕你离了婚过不好，还不如现在。但我跟你爸说，我说夏冰如果是我亲生的，我在医院里面没有报错的话，我的女儿一定会过得很好。我当然是你亲生的了，我也发誓满满是我亲生的，所以今天她去早托班，我想她一定可以 hold 住的。到了那儿后，还缺什么东西的话，自己去买啊。我爸为什么没来接我？他还不知道我妈在医院吗？说好了不让他知道的事情，就一定不会让他知道了。那我走了以后，你还会不会照顾我妈妈？你妈她现在生病需要人照顾啊，病好了之后，她自己会照顾好自己的，你放心吧。那帮我个忙，以后有时间你就去看看她好不好？就像现在这样。
虽然你抢走了我爸爸，但是抛开这些来说，你还是一个值得信赖和托付的人。你笑什么？谢谢你啊，对我这么高的评价。爸本来要去接你的，我你木子阿姨说，有一些你们女生之间私密性的话，她要先跟你说。啊，笑什么？她跟你说了些什么？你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：你们会因为乔安而离婚吗？会不会离婚呢？不会因为乔安，而是日积月累的问题。你和2任妻子都发生同样的问题，你就没想过可能是你自己的问题吗？我这么小都知道没有完美情人，你为什么总是抱着不切实际的幻想？哟，啊，你先别把话给岔开了，你还没回答我问题呢。他跟你说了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老爸，我祝你呀，真爱永在。拜拜。好，自己小心点啊。嗯。拜拜。谢谢你，帮我完成了一次任务。这几天呢，我一直想找一个机会来跟你解释一下。那天就算你没有来，那我跟乔安，所以不用解释了，真的不用给解释，真的不用解释给我听。你不用发挥你那个想象力，好吧？真的没事。之前我一直觉得我在你的生命当中是个特别重要的一部分，显然我是想错了。其实说实话，我们俩谁离开谁都可以过得挺好，至少你离开我可以过得很开心、很潇洒。你不觉得你自己很重要吗？我好像是你生命中、你生活中的一个附属品，是你任务栏上一条又一条的记录，我只是用来你满足你一次又一次打勾勾的那种快感。是吗？不是吗？既然你真的是这么想，那我们就按照你说的吧。你真的就暂时分开一段日子，都各自好好想想吧。你帮我解除掉一切和洛天有关联的项目，各种缴费，还有那个保险啊。信用卡的还款啊，分期付款，总之一切和他有关系的，能解除的都解除掉。哎，你帮我在安源路附近找一套公寓吧，啊，小一点的，便宜点的。妈妈，不哭了，妈妈去上班了，下班回来就接你，好不好？妈妈不可能从早到晚都陪着你呀，对不对？我们长大了，我们要学习，学习自己待着，好不好？好不好嘛？嗯，
有些人会一直陪着你，有些人会离开你，但离开很快就回来啦，像妈妈一样，下班以后就来接买卖了，好不好？乖孩子，我们长大了，你看有那么多小朋友，还有玩具，还有老师，你看有那么多花花。你把它带进去吧，不行就拖进去。我走了。妈妈，我哭了啊。我有急事，先让给我行吗？谢谢。对不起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。那芝麻糊啊，小心烫啊。陈阿姨啊，还是你命好，还有老公天天开着电瓶车送你到我家来上班。要是我老公在呀，我也不会让我儿子媳妇操心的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家隔壁的李阿姨也是一个人，老了，还要给女儿买房子。宝妈，你李阿姨，算了，我也不跟你说了，你小心烫啊。喂，是浦江吗？哎，小姑娘，我想问问啊，你们现在均价大概是多少啊？哦，还不到3万啊！你也要买房子啊？啊，真的？你也要买房子啊？不，没有，我不是现在就买，但是我得来看看，很便宜的。啊，好的，我会来看看的。啊，好。宝妈，我运气没你好，命也没你好。你看看你们家这么大的房子，你们家阿宝结婚是有房子的，我家仙仙如果要结婚没房子怎么行啊？所以我要去给她看看，还不到3万，便宜。你快去吧，我们元宝说了，李阿姨一会儿就到了，快去吧。啊，好吧，哎，我把所有的插头都拔掉了啊，水我也烧好了，你不能去动那个煤气，你就在这坐着，实在不行就睡会儿，不要乱动，千万不能开煤气的。我1个小时就回来啊，不许乱动。连陈阿姨都能买房子了，陈阿姨都买得起房子了。允许我介绍一下，孙小美，过去在 Beauty 的同事。前2天她刚辞职，希望来到 Queen 和大家一起工作。欢迎。我和孙小美之所以愿意放弃如日中天的 Beauty， 跟随主编来到 Queen， 那是因为曾经我们都深受主编的影响。我相信通过主编的创造力和执行力，一定会让 Queen 创造又一个奇迹。我在这里也给大家许下个承诺，我们的 Queen 在育儿归的那一天，荣誉是属于我们在座的每一位的。但是有一点啊，我得先跟你们说好了，你们送上来每一期内容，允许有瑕疵，允许有偏执，甚至你们的观点幼稚，我都可以容忍，因为这些可以改啊，可以教的。唯一我不允许的是各种抄袭。之前你们都是这样做的吗？所以 Queen 才越做越差。但是这一季流行的东西全球都是一样的，我们只是借鉴了一些国外的杂志。我大概看了一下，基本上都是从这3本杂志里来的，而这3本杂志是我随便走到哪个街口的报刊亭都可以轻易买到。我想说的是，我们做的不是读者文摘，是时尚杂志。我希望我们不要去跟随潮流，而要去引领潮流。Queen 是什么？在我心里 ，Queen 是自信，是强大，是做你自己，让别人去膜拜。说得好。今天晚上6点钟，我们都留下来加班啊，大家一起讨论
重新选下一期的内容。晚饭和夜宵我会请客，小美啊，你找点好吃的，晚上犒劳犒劳大家，也算是给你们俩的欢迎会。谢谢，好吧。工作。主编，哎，夏萍，坐。我们之间啊，还有一个最俗气，但是特别重要的问题没谈，其实有点难以启齿。按理说，你拒绝了9万跑来这里帮我的忙，我实在是应该给你一个特别特别好的 offer。主编，我要是为了这个的话，我就不会在这里出现了。你相信我，给我6个月的时间，6个月之后，Queen 这里的一切各方面都会好过 Beauty， 到时候我一定给你一个拿得出手的 offer。6个月，会不会野心太大了？6个月才能报9万的一箭之仇，对我来说 too long 太长了。这个算是给你的一点点补偿。我的那个包，我一直把它收着，放在我身边。我知道总有一天我会亲手把它还给你的。不行不行，我不能要。这个是在我经济最困难的时候我卖给你的，现在我还没还你钱呢，我怎么可以把东西先拿回来？现在是我最困难的时候，夏冰，你跑来这样帮我，现在以后你都愿意站在我的身边，这价值哪是一个包能换来的呀？你相信我，占便宜的是我。什么情况这是啊？哎，怎么退回来这么多？先生让我们把这批货送到尾单店去消化掉，他在杭州订了另外一批。好的衣服呀，帮忙，帮忙，我跑一趟。哎，得了，你别跑了，这粗活你的小身板干不了，到了那儿可没有人帮你卸货。我一人慢慢卸吧。我来吧，我呀，当年我干中介的时候还帮客户背过冰箱呢。我来。你还得回家对账呢。还有刚回来累得要死，我不去谁去？哎，你家里还一大摊事儿呢。没有，我把李阿姨叫过来看我妈了。我说夏冰的事儿，你多做点工作，你劝劝她。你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哎，你慢点啊！而且最大的亮点呢，这一期的话，我们带有15000平方米的一个绿化公园，让你享受天然的一个环境。趁这个机会的话，您可以赶紧的。对不起，我接个电话啊。好，没关系。哎，元宝。哎，李阿姨啊，你们怎么样啊？吃饭了吗？吃了吃了。啊，好啊好啊。哎，那你让我妈接电话。哎呦，元宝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呢临时有点事儿，所以我出来了，我不在家。啊？哎，不过你放心啊，家里的电呢我全都拔了啊，煤气我也关了。你妈妈饭吃好了，我还关照她，要是累的话可以自己睡一下。你怎么让她一个人在家啊，李阿姨？你放心，我一会儿就回去了。行了，不说了，这样那没事，你先忙你的吧，我回去一趟啊。好嘞。我们现在正式进入正题，我们这本杂志下一期开始要进行一个全面的大改动。这不能说改就改吧，至少要先通知一下广告商。今天晚上我们开完会，你们就通知啊。能继续合作的就继续合作，还是喜欢旧版的，那就让他们找其他的杂志去合作。走了多少，我再帮你们找回多少。我说过我会是你们的坚实后盾。哪有这么容易啊？不然我们就谈好的就不改了，先改其他的。我说的改动不仅仅是内容上的，是我们这本杂志的整个的精神和宗旨。对不起。
夏冰来了。主编，咱们这儿以后不会成幼儿园了吧？对不起，今天特殊情况。没事没事。可你这样带着孩子来开会，会全身心的投入我们的工作吗？我保证，你们说的每一句话，我一定一字不漏的听进去。你们可以随时对我提问。我如果影响了工作，那我立刻就走，好吗？说到选题呢，我特别想做一篇专访，就是问问咱们夏冰是怎么在短时间内从一个前台摇身一变，来对我们发号施令的。可以啊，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，怎么样和为什么。我过去作为一个前台，没准比你们在座各位编辑学到的都多得多。我现在手上有你们下午临时抱佛脚做的选题，在我看来，几乎没有可以用得上的。我们的杂志叫 Queen， 是女王。可是你们现在报上来的所有选题都是男人喜欢女人穿什么，男人喜欢女人做什么，男人喜欢女人什么，男人喜欢女人什么。这是女王吗？这是女仆。女王是什么？女王是穿自己爱穿的，做自己爱做的，自有男人来欣赏。如果你们都是一味的去迎合男人来获得爱情和婚姻的，那对不起，你们今天根本没有资格坐在这里来做这本杂志。不瞒你们说，今天我把孩子带来这里工作，原因是我被离婚了。最爱我的那个男人，他跟我提出离婚了，我该怎么办？这要在过去，我肯定就崩溃了。但是现在，我还依然在这里工作。我不敢说自己已经成为 Queen 了，但至少我在努力摆脱附属品的标签，做一个独立明亮的自己。对我来讲 ，Queen 并不是住在一个遥不可及的皇宫里，它是在你们、我们每个人的心里。多少张啊？写的80多张啊！我护士证我一封一封帮你去跑着要，你就净在这浪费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要再浪费的话，别人管你收钱了。就你那条破人参还何首乌还分配呢？真的假的都不知道呢，在那乱写。我让你去找包帅，你找了没有啊？我找了，一趟一趟的麻烦人家。我等他，如果不是以后也许没有机会了呢。哎呀，你说你一个小囊肿，你至于吗你啊？哎，人家癌症患者啊，人上手术台之前都没像你那么紧张。现在说是这个良性的，也许拿出来一化验是恶性的呢。这如果在做手术时候，这医生放了个血管，这个囊肿没拿出来，我这人就完了呢。这个人呢，上了手术台呀，就跟上了飞机一样，这个命就叫个人家了。不。打电话给夏冰，让他忙完了赶紧过来啊！还有一件事，我不方便写在遗嘱上面，我必须向你坦白。这冰箱后头呢，我放了2000，在家里我们衣柜的上边有鞋盒，里边还有3300啊，你记得了啊？我这些都知道。老夏，你得老老实实告诉我，还有什么我不知道的大的存折，你藏在什么地方啊？万一哪天我要是搬家的话，那大存折就留给别人，你得好好想。有的是给你穿衣，你想想，我就那2000，这3300就仔细想。阿姨，老帅，安慰安慰你叔叔，看看他把遗嘱都写好了。行，赶紧给我煲个汤吧啊！哎呦我的天哪，他
紧张的呀，赶紧安慰安慰他。不要管他，你先坐下。叔叔啊，别写这个啦，明天只是个小手术，没事的，我帮你把这收一收啊。不，我明天从这回来的话，你转个圈回来的话，这我们的事情呢，可以以后慢慢再说。可是其实说不准，我被阎王爷叫去喝茶的话，那就没机会了。所以你现在必须答应我啊，你帮我照顾夏冰跟满满啊。哎，叔叔，你明天做的只是一个很小的手术，我保证不会有任何的问题。你上午做完手术，下午你就可以下床走路。再说。夏冰跟满满任何时候需要我都一定会竭尽所能。这句话我不是说了5遍了吗？我知道。你倒是安抚我这个做手术的焦虑啊！这是谁呀？爸。哦。哎，包帅也在。爸，你还没睡啊？都很晚了，我来陪你，让包帅早点回去休息吧，人家明天上班呢。没关系，叔叔。明天我请假来陪你做手术，好不好？安抚你的焦虑，你养精蓄锐，最好的状态面对。那要考虑啊！你好好休息啊！走了。谢谢啊。考虑啊！考虑什么呀？考虑。妈呢？我叫她回去炖汤去了。炖汤？医生不是说了吗？手术之前不准再吃东西了。这就喝点参汤吧。人活着是一口气，肚子打开之后，这气一走，这人就完了呀。你就自说自话吧。但我跟你说啊，我的事情不许管，不要给我瞎出主意。刚你们在里面说的话，我在门口都听到了。可是女儿，明天我就做手术了，这性命攸关的。人家鲍帅都说了，小手术没问题的，这你不相信？那凭什么他说他来照顾我跟满满，你就能相信？这什么呀？写的？你写的？想太多了吧？小手术没问题的啊！不要那么焦虑，好好休息。你现在睡觉是最重要的，好好睡觉吧。来，躺下。鲍帅，我们已经离开新加坡，去英国了。先别擦了，你别擦，一会儿我呢，赶紧吃药了。睡下去了。你真的要到杭州去啊？那个郑儿和凡哥他们去不就行了吗？现在就是我们仨都去，人手还不一定够。我不去能行吗？仙仙一个小丫头在那地方那么仗义，人都盯了1个星期了。说是现在终于盯不住了，我都想象不出来盯不住是啥滋味儿。能不去吗？一会儿啊，赶紧睡觉，明天睡到自然醒，我开车，咱们俩去杭州。啊，我可不去。我跟你到杭州去，不是还要跟你去工厂吗？那多给你添麻烦呢。怎么会？
叫李阿姨来。哎，别！你提谁你也不要跟我提李阿姨，最不靠谱的人，什么事都是最先开溜的人。那人家又不是咱家亲戚，我们也没有权利老拽着人家帮我们家的忙，对不对？那你把我送到养老院去。我知道你开不了这个口，我自己想去，我现在自己想去。妈，这个事情不是我能不能开得了口的问题，我从根儿上讲，就绝对不允许我自己的亲妈跑到养老院去住。不就是你出差这几天吗？就几天，咱们能住一个什么样的养老院？报上都说了，说好养老院，你就是排100年的队，你都未必能排进去。你说就这几天，那你住的养老院得什么条件？再差的条件我都能忍，忍就过去了。啊，帮我到网上去查一下，好吧？我去，你看你又不听话，帮我查一下。就这么定了。阿姨，别那么紧张。没有啊，我一点都不紧张。怎么样？哎，小李妈，刚刚推进去。妈，没事，坐一会儿。哎，好，我坐一会儿。哎呀。其实这辈子啊，我就嫌你爸爸这个唠叨，嫌他没用。在我们那个年代，要是离婚不丢人的话，我早就跟他离掉了。刚才推进去时，他还在那唠叨呢，但这会儿突然安静下来了，我又特别害怕。妈，你说你平时嫌他烦，嫌他话多，嫌他唠叨，现在真没人跟你说话了，你还真不习惯了，是不是？嗯，没事。丽莎，怎么样？病人在手术前是不是吃了东西？啊？是谁让你们给他吃东西的？那个他就喝了一点点那个参汤。现在他是吸入性的窒息，就是因为吃了东西。他把人参给找进去了。现在正在签字呢，你们家属去签个字。签字，我的签。这签字签什么呀？家属要执行签字，他们才能够抢救。你下笔，我写不出来。来，你签。这是怎么签？你赶紧在这签你的名字就行了。医生，你们一定要尽力抢救我爸。我们会尽力的。没事。搬走了，你可以回来住。存款、贷款、房子里的东西我带不走，也不想带走。这以后你和你喜欢的人过你喜欢的生活啊，我不会过问嘛。拜。吓死我！啊！我这不回来了吗？
经到了阎王殿了，阎王爷问我准备好了没有。我说过年的事情还没办好，他就让我回来了。你吃什么那些破人参啊？差点要了你的命！要不是人参，我还回不来呢。你还人参呢？我把那些破人参我全给你扔掉。那些中药啊、补药啊，管什么用啊？啊！关键的时刻真的一点都不抵用。子建国啊，你要喝水吗？我要尿尿。啊，他要尿尿，你给我来。他们是吵吵闹闹一辈子，可到关键时候，还是谁都离不开谁。哎，这几天你爸住院的时候一直找我来，他一直在跟我说，要是你跟元宝离婚了，我能不能照顾你跟满满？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回答他，我就只好跟他说，我找时间，我跟夏冰说啊。哎，你应该没有想过跟我在一起。我觉得我现在最需要的是工作。在职场上，只有你做得好或做得不好，没有人会在意你是否正在经历离婚或家人身体不好。你只有自己保持最好的状态，才能签下更多的客户。现在对我来讲，满满、爸妈、工作，都比谈情说爱来得重要的多。自己不够好的时候，爱情、婚姻也不会太好。哎，你说这些话的意思就是拒绝我喽？你抛弃过我一次，我拒绝你一次，扯平了。你了解我，你应该知道，如果我真想要跟你在一块儿，即使为了你和元宝早早就分开，我也在所不惜。可现在我没有想过跟你在一起，即使我跟元宝离婚了，我也是不会考虑的。其实有一个人一直在等你，你应该知道我说的是谁。当年你回来，他带着孩子跟你一起回来，你时不时的来帮我，他就要假装是你的女朋友，跟你东奔西跑。我想他才是最爱你的那个人。你说的我都懂，但我们先不说这个，陪我坐一会儿，陪我坐一会儿就好。哎，你看这张床行吗？啊，就这样。哎，对。这儿，好不好？还一个人。我觉得挺干净的。小了点啊。都看了好几家了，就只有这么一个床位，多不容易啊！那个小就小了，不能跟家人比啊。那个，麻烦问一下，就是像这样的单人间，我们这儿
没有了，早就订完了。你们今天晚上住吗？住，今晚就住。要不然你还是跟我去杭州。我不想跟你走来走去，我就住这儿，我愿意住。你不是一会儿就要走的吗？赶紧回家，给我拿点东西来。你去杭州怎么了？拜托你了，我先去办个手续。行，哎，阿姨，您先坐。阿姨，开水啊，小心烫。您看，您还需要点什么？我去给您拿。哦，不用了，哎，我就住几天。我儿子出差回来，我就要回去。我知道您是住几天的啊，这床位啊是有人订的，1个礼拜以后就要住进来的。您啊是来得巧了。他病得挺严重，现在谁都不认识了。买的房子，你帮他找好了人没有？叔啊，俺找上海了，俺找工作的活子全靠你了。陆谦，我是你大姨，公子说这中山医院的大夫你在帮着找呢。爸，我妈还好吧？我这边有点小问题，你要有空的话给我回个电话。嗨，我是Joanne，晚上有空吗？日子过得好像有点不太像你，怎么连手机都关机了？我只好打到你的工作室去了。我是把一些事情啊都会给我，让我自己去处理啊。发现还真多呀，又是这个找，又是那个找，烦人。所以我就干脆啊，我看呐，他是等着你回去求他，继续做你的管家呗。那木子认为啊，所有的事情啊都必须要处理，而且要有一个很好的结果才可以。他以为我会焦头烂额，可是呢，在我看来，有些事情呢，他还有另外一种处理的方式，那就是不处理，事情也会过去啊。好，不错，挺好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干脆什么都不要管了，出去玩玩，走一趟？散散心。哎呦，你这个提议让我眼睛为之一亮哦。How do you like Paris？ 巴黎。我们可以去一趟啊。开玩笑。我没有开玩笑，我真的没有开玩笑。看看，看看这是什么？我的机票都买好了。只要你 OK， 我们随时可以出发。你这刚当上主编，你走得了吗？我又不是李木子，我可以放手的。我要不当这个主编，我相信大把人想坐上主编这个位置的。要是我们这么一走的话，也许就是一种新的生活开始哦。是啊，去展开另外一种生活，也未尝不是个好事啊。而且我知道，我们两个向往、喜欢的那种生活，不是都一样的？你知道我向往那种生活，但是，我知道。你不用急于现在就回复我呀，你可以好好考虑。
反正这机票上是有效期的。如果过了这个有效期，我自然就知道你给我是什么答案了 ，right？ 10天，我相信10天足够，却让你做出一个重大的决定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的。夏冰啊，那现场你盯紧点啊。总之，咱们要的是 Queen 的风格，不是 Beauty 的。主编，你放心吧，这里都交给我。啊，明白，我知道了。好。即使这些工人在加班加点的赶，那也赶不上我们的交货时间的。如果请临时工的话，又特别贵。我们可不可以跟接货商那边说一下，我们就只是拖延几天，可不可以啊？不可以。就是如果我们要是拖延的话，就算他们给了咱们个期限，以后单子给不了我们。还有多少临时工？加上我们4个，至少需要20个。就算是咱们雇了这20个工人，万一还是拿不到后面的单子，岂不是赔了夫人又折兵？哎，我们就豁出点钱，再请10个工人行不行？还有我们4个呢，我们4个人就可以干10个人的活。我扛一下怎么了？疯了！我们4个什么都不会。可以剪线头，熨衣服，然后叠衣服什么的。那这些你能不会吗？拼了！我还不信了。我负责叠衣服，我熨衣服，这我干。那我就剩剪线头了，会不会太简单了？你如果剪一晚上的话，你就会知道，真的太不简单了。干活干！来，妈妈。哎，妈妈，你好不好啊？还好，都习惯的。我今天我要在这边加班，我回不去了。那你忙吧，不用担心我，我一会儿就睡了，啊，你在外面小心点啊。拜拜，妈妈。喂，妈，这么晚你还没睡啊？找我有事吗？没事，那个就想跟你说说话，就像以前你在家里的时候，好的不好的，高兴的不高兴的，就这么聊聊天瞎说。妈妈睡了吧？他睡了，他很好了，你放心啊。那个，你是不是想满满啦？我改天带满满过来看你好不好？不用，我这2天太忙了，没空。下个星期吧，下星期我就有空了啊。哦，好，我有空就带满满过来看你。你注意身体啊。有事给我打电话啊。再见，晚安。
那医生说了啊，后天咱们就可以出院了。后天礼拜5，索性呢再住2天，礼拜1再说啊。你把医院当干嘛？当5星级大酒店了？还没事儿，谁愿意住医院呢？到礼拜1呢，我叫包帅找一个熟的医生，再给我开张单子，这上下次再检查一次，看看其他地方有没有囊肿啊。看你开刀开上瘾了你啊！你不知道啊，这2天呢，我在医院是睡得最好的。你看医院这么多熟人，这才叫高枕无忧啊。那行，那咱回家啊，把我们家也装修成病房啊，我给你买个摇床，哎，完了你吃饭的时候啊，我给你摇上来，睡觉的时候给你摇下去，哎，我也买套白大褂，我扮成那个医生，要不我这样，我也买套病号服，我睡在你边上，像个病友一样，你这样就踏实，对吧？夏冰今天来不来？夏冰送鲍帅去了。送鲍帅？鲍帅到什么地方去啊？去英国啊？去英国？哎，他怎么没跟我说呀？这一定是夏冰的说一点人家不喜欢听的话。哎，这孩子，人家不接受就不接受嘛，干嘛把人气走呢？你叫我以后怎么办呢？人家是你亲儿子啊，非得听你的。我是把他当儿子吗？不，拿电话，给我打电话。哎，你看看，哎，就做了一个微创手术，你走路就跟中风一样的。电话，哎呀！我爸要我告诉你，他把你当儿子看待，让我问你要英国的地址，说是想给你寄补药。你帮我找个借口应付他吧，他那些东西其实我不敢吃。一路平安，代我向朱丽叶问好。我会。自己保重。其实上次你从这里走的时候，你不会想到，其实我也来了。我躲在门口看着你走，没想到这次又是在这里送你。